虾、小青龙，我们平阳的炝蟹。哇，这个虾头。冰淇淋一样的口感。巨肥。已经去了虾线了。
蘸一下。拜拜。哇，好酸！拜拜。手机只有海鲜，来个大菠萝茄子，祝大家越来越有钱。哇，大虎吃肉。我们的即食海参 ，QQ 弹弹，冰冰滑滑。
超级肥。3文鱼的中间段。九几下。给它泡一下，吃个红龙虾。海肴虾，平凉菜切。这里还有个茄子。吃光了就剩这一点，给阿斌哥也感受一下我的感受，很好吃哦。拜拜。Hello， 红油拼盘。红魔虾。
完整的虾呢。拜拜。Hello， 今天吃一下花枝恋寿司。这个是香蕉的，香蕉。你把一坨噻，一对起来，对不到了。你塞不下的。这个是蟹柳。蟹柳子一如既往的好吃。这个就是普通的花枝恋，上面是鱼子。好像噎着。是这个龙果的。榴莲，浅尝一下。好吃吗？怎么不行？可以。生气了。那你吃这两个蟹柳，那两个给我吃。手机。他今天这个是用鱼奶给我做的，看得出来吗？颜色白一点的。有默契呢。稍微远一点。就这个行长，不要。就地嘛。不会的。吃半半呐，对你来说太大口了。等，土豆泥呢？给你。终于可以优雅的吃东西了哈。我这浅尝一口就好。吃太多，我怕等一下爆了。再见哦，拜拜。Hello， 开背红魔虾，已经把虾线都去过了。
不要浪费。拜拜。Hello， 海鲜拼盘，先吃个三文鱼腩。海参，我这种是即食海参，冷冻拿出来解冻一下就可以直接吃了，非常的 Q 弹。海胆，哇！太新鲜了。海洋虾，红魔虾。香呢，短短的。黑虎虾，拜拜。
拜。Hello， 挑战一下温州人微辣的胃。只要我吃的够快，那就追不上我。拜拜，没吃了。好吃，比我自己平时调的那个味道还要好吃。腌的时间咸淡味道正正好。我今天买的这个梭子蟹一个差不多是4两多一些。
你们爱的高。太香了，好吃。哇，这厉害的。拜拜。
拜拜。Hello， 挑战一下温州人微辣的胃。只要我吃的够快，那就追不上我。拜拜，别吃了。好吃，比我自己平时调的那个味道还要好吃。今天的时间咸淡味道正好。我今天买的这个梭子蟹一个差不多是4两多一些。
你们爱的高。太香了，好吃。